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。游戏机摇杆，这个键不能用。这个不能用。对，把这两个换过去一个是吧？这两个用的不多。对，这两个不用。达文西检测仪，把它测的时候灵不灵？经常问这要你们3000检测，你这个灵啊？看，能掉还是掉一下呗。它这个给你调过去了啊。对。好了，没问题。好了，小电饭锅放个插座。好了，好嘞。商用电陶炉，用一会儿停机，火力待不住。直接换风扇啊，18伏，给它吹一吹。散热不好导致它过热保护停机，现在直接给它换2个。修好了，换好了，没事。12个电轮，2400瓦。电石头跟这电陶炉没啥区别吗？有区别。电磁炉只有锅热，这下边不会热。电陶炉是下边往上烤的热了，两个热的概念就不一样了。电磁炉比较好，它省电，这费电，这没问题。好了 ，OK 了。新飞的油烟机，覆膜电10.0。进水，面板进水了啊！我们看一下处理一下。哎呦，看见没？腐蚀了都，这进水时间长了。看灯找不到，灭了是吧？嗯。嗯。